红嘴唇。今天天气还挺好的。你吃错药了吧？什么意思啊？装嫩也是得分人的。装嫩？我本来就嫩，好不好？哎，我知道你喜欢我，但是也不用表现得这么明显，引起我的注意吧。哎，干嘛？你家属呢？他家有客。真的有家属啊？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我的脚拿着，我帮你揉揉。哎，我的脚，脚，我这儿吗？是这儿吗？好点吧？啊？你，哎呦，谁要你揉了？哎，这就好了。现在大家抽签组队。来，开始。鸡飞狗跳。很晒。转圈，行不行啊？太阳雨。刁蛮公主。幼稚鬼，你才幼稚鬼呢！我不是针对你，你看看清楚一点。红嘴唇，不能发火，人是魂魄。下一个，开始。伴娘炮。林黛玉，故作娇羞。什么呀？来，下一个。耍大牌，装叉男，渣男，大渣男。换，下一个。河马倒地，形容一个人很狼狈的样子。啊，我知道了，狼狈为奸。